张作霖领着人学习了双田洋行，夺得枪和子弹，绕小路回到红罗涧。张作霖命令这批枪支弹药先不准动用，挖的坑把它埋起来，用浮土盖好。然后张作霖把几十名弟兄集合起来，开始讲话，告诉他们一定要口角严密，不准走漏任何消息。一旦事发，咱们一个都活不了啊！后来大家表了决心，对天盟了誓，作霖这才放心。他把红罗涧的人仍然交给海宽、张世飞、唐二虎，他领着青龙、浑荣又回到赵家庙保险队。张作霖也后怕，想起这件事来就做噩梦，真有点眼晕了。但是呢，过了2-3天没听着什么信儿，张作霖这心里的忐忑不安。这天早晨，他领着弟兄们正吃早饭呢，他老丈人赵占元一溜风跑进保险队。老高子，你来，我跟你说点事儿。张作霖这心就轰了一声，就怕是这件事儿，把筷子碗放下，跟着老丈人来到院里头。赵占元神头鬼脑的往府内看看，老嘎巴，新民府出事儿了，你知道吗？哦，什么事儿？哎呀，这么大的事情你还没听说呀？日本人开的双田洋行叫人给血洗了，哎呦，可够惨的。听说男女好几十个鬼子把我给剁成了肉饼，还听说把双田洋行的东西抢劫一空，光枪支弹药就拉走了多少车呀！他们用炸药炸开了城门，把守备队还打死打伤了不少。你说这胆子得有多大呀？啊，老嘎子，这事儿你不知道？不知道。哦，您听谁说的？哎呀，都洪阳洞了。哎呀，我还以为是你干的呢。你前些日子上哪儿去了？我上红罗涧了。你到那干什么去了？哎呀，红罗涧那边有几十名弟兄，口角不和，经常打群战。我担心呢，我给调解这个事儿去了。到那之后，他们留我住2天，我哪儿也没去。阿弥陀佛呀，不是你就好啊！你记住我的话，这事儿绝完不了。放地下的祸不惹，惹天上的祸呀！那小鼻子谁惹得起呀？连咱们大清的皇帝都脑瓜疼，腿肚子打哆嗦呀！甲午战争刚失败，割地赔款，让人小鼻子都欺负毁了，这不叫太岁头上动土吗？哎，引起国际交涉呀！你瞧笑话吧。张作霖心中暗笑，但是矢口否认，一问三不知。他老丈人也就相信了，就是赵家庙本地人，除了浑荣、青龙之外，谁也不知道。张作霖的嘴是非常严呐，等着吧，
后来听说日本驻奉天总领事馆向将军衙门提出强烈抗议，甚至最强烈的抗议。至于清政府怎样答复的，那就不知道了。慢慢的这个消息没了，谁也不说这个事儿，逐渐的淡薄下来了。张作霖掐手指头一算，3个多月了，没事儿啊。莫非说东洋人就忍了，清政府就不追究了？真他娘的怪事儿啊！又过了2月，果然一切恢复平静，没人追究。听过往的人说，双田洋行经过整修之后，照样还叫双田洋行，还做买卖，跟没发生这件事似的。张作霖心中纳闷，这究竟怎么回事？哈哈，小鬼子，别看你们平日作威作福，张牙舞爪，收拾你一顿，你也没咒练。其实张作霖估计错了，那日本人在奉天的谍报机关真惹不起呀！那特务四处，谍报人员比鬼都精，什么调查不出来？只是另有原因，他们没有深究。什么原因？到后文书咱再详细交代。哪那么便宜？死那么多人就拉倒了。只是张作霖呢，猜不出是什么原因来。转眼快过年了，哎呀，弟兄们手头都感到紧张了。你像张作霖成立保险队，当众宣布过纪律，也宣布过凡是保险队员的待遇。你比如说1日3餐，也按军队那个意思。平时那就是苞米面大饽饽，高粱米干饭，高粱米水饭，大咸菜，煎黄花鱼，炒盐豆子。每到假日，猪肉粉条，杀狗抿骆驼，大伙改善。过节的时候那承袭，每个弟兄1个月关2两银子的零花钱，有必要的时候还给更换鞋帽衣服。在当时来讲，这个条件比较优厚，要不谁上这卖命呢？可张作霖话是这么说的，事儿就得这么办呢。你想想，光靠着就地抽款能抽出多少钱来？人吃马喂，多大的挑费！尤其是每次开饭，张作霖脑袋都疼。名义上50个人的饭份，结果一吃饭呢，能超过200口。那人哪来的？都本地吃不上饭的老乡啊，还有保险队员的家属。到时候孩子老婆来了，你说你能瞪眼不让他吃吗？这要200-300人靠盘这么吃，得多少钱呢？别看张作霖那么精明，把钱也花光了，手头是颇感紧张。弟兄们就有怨言了，不敢直接跟张作霖说，樊青龙、浑龙跟张作霖讲。这哥俩鼓足了勇气，趁着张作霖高兴的时候跟他讲，队长，弟兄们都反映没钱花了，要在平时都好办，快过年了，起码说家得包顿饺子吃吧，得砍2斤肉吧。你说
弟兄们纷纷皆无。局长，你看这事怎么办？妈了巴的，我也没钱。哎呀，张作霖真发愁了，心说要没钱，什么也玩不转，人心浮动就不好约束了，怎么办？我得想法弄钱。第二天，张作霖带着青龙浑龙赶奔大虎山面见孙烈臣。你看这孙烈臣跟张作霖是后交的朋友，但是哥俩亲密无间。张作霖遇上什么难题，都上这儿来探讨，向孙烈臣请教，拿他就当亲哥哥。孙烈臣也不愧是当哥哥的，道道也多。听完了张作霖的话，孙烈臣也一皱眉，兄长，的确这是个大问题呀。你说我手底有没有钱呢？有点不多，也就是3头500的，拿出来也无济于事。这玩意儿得根本解决问题呀。是啊，大哥，你看这怎么办呢？这样办吧，还得找胡老嘎呀，让这老东西给咱出主意，他的道眼比谁都多。就这样，孙烈臣陪着张作霖又到孙家寨去拜访胡老嘎。那位说胡老嘎不搬家了吗？对，一开始不敢回家，住到孙烈臣家了，连面都不敢露。后来一看这事儿啊，风息浪静，什么事儿都没了。哎，他这胆儿又大起来了，套着车又搬回家去了。张作霖话付前言，把敲诈钱二爷那钱如数给了胡二嘎。能白帮忙吗？得了那么多的枪，那么多的子弹，这是大功一件呐。所以张作霖把那1000多两银子都给了胡老嘎，老嘎是非常高兴。孙烈臣领着他们又见着老头之后，老头眼睛都亮了，又来了，大概无事不登门吧，你们一来就是有事儿，说吧，老伴儿摆酒。在酒席宴前，张作霖把困难对他说了一遍。老人家，您看这事儿怎么解决？哈，我潘个大说啊，我呀手头比较宽裕，你给我那银子我没动，这不快过年了吗？你要把这银子还拿回去，给弟兄们开奖，让大伙过年。我知道你是红脸汉子，泼出的水拿出的银子不能往回收，哎，就等于我借给你的，你看怎么样？乐意给利息，你再多少给我点利，这买卖公平吧？张作霖一摆手，老人家您错会了，我不是管您借钱来的，能不能借？当然能，还不能还？能，但是不能解决根本问题呀。我打算多弄点钱，向您老人家求教，您给指一方向，怎么能多弄钱？常言说，有福之人不必忙，无福之人跑断肠啊。老疙瘩，你算问着了，你就不跟我说，过个3天5日的，我也得去跟你讲去。眼下就有一笔大买卖可以做，你缺钱，正好有一大笔银子。哦，哪儿的钱？你听我跟你说，前2天我又到新民去了，
我得闻闻风啊，还围着那双田洋行转了3圈呢。新民府的文武衙门我也溜了2趟。为这件事我特为的到我干儿子罗翠家还串了个门，从他嘴里得知什么事儿都没了，官府和东洋人没追究此事。我说老嘎子，你真是福大命大造化大呀！我敢断言，将来你的前途无可限量，要多大有多大。你说谁敢动鬼子？你敢动。谁敢这么干？你敢干。你干完了还就没事儿。你说邪门不邪门？这就是叫你的福分给他压住了。另外，我听我干儿罗翠跟我说，新民府住着2000来号军队呀，有位3营统领，此人叫王凤平，那是新民府武官之首，大权在握呀。王凤平的军队好几个月没关响了，军兵是怨声载道啊。如果再不关响，就要哗变。王凤平害怕了，派手下一个管带领着30名弟兄上奉天银库去提钱去了，给军兵关饷。你知多少银子吗？多少？白银5万两。5万！我算计着，就这几天，这银子就要提回来了。老嘎子，敢干不？你要把这笔银子给结了，你就发了。给这点人开饷，那算的什么呢？哎呦！张作霖一蹦多高，拉住胡老嘎的手，老人家，我谢谢您，我太谢谢您。不，你想干干定！双田洋行我都敢学习他，劫银子算得了什么？鬼子我都不怕，清政府那几个烂兵，我有什么可怕的？只是这条路线我不熟啊。那官兵的银子在哪儿走，在哪儿过？我告诉你呀，我就知道你敢下家伙。所以啊，我已经探听出来了。你比如说，他们从新民府出发，走高台山、巨流河、班家河、兴隆店，从这条路走，奔于洪，奔奉天，回来还得走这条路线。如果你们要下手的话，最好在兴隆店，那是个大码头啊，来往的官人都在兴隆店打尖。兴隆店靠着铺子边有一家高升店房，几乎叫官府就包下了。我敢肯定，这管带领的人也得包高升店，提回银子来也得住那店房，第2天才能走。你们干脆就在兴隆店下家伙，是万无一失啊！是吗？太好了，老人家你放心，事成之后我是必有重谢。转回身，他把青龙、浑龙叫过来了。你们哥俩别闲着，按老人家所说，你们赶奔兴隆店去一趟，把消息给我打探的确实。另外再看看地形。这俩人也是行家，要讲这扫盘子看地势，家常便饭，骑快马他们走了。张作霖就在这听信儿。几天的功夫，俩人回来了，兴高采烈向张作霖报告：队长，
你看看，这是草图，老人家所说一点不假呀。我们到那儿扫问了，果然那座店房让军队给包了。我们扫听哪队军队？是新民府三营统领王凤平手下的人，有位管带叫王文举，人送绰号叫单大衣，又叫王蛋子儿。哦，这是什么意思？就是说这王文举厉害呀，战不虚发，故此叫单大衣，直达打打。这家伙骁勇善战啊，不然的话王凤平能派他吗？他呢还是王凤平远方的一个兄弟，知根知底，非常可靠，所以才派他担任如此重任。好嘞！张作霖心花怒放，一想干这买卖还是别用赵家庙的保险队，仍然用红罗剑的。一则离得远，二一则他们都有经验。张作霖辞别胡老嘎、孙烈臣，带着青龙、浑龙一溜烟来到红罗剑，马上召开紧急会议。唐二虎、张世飞、海宽全参加了。当张作霖把这事情讲完了，人们全乐了。海宽呐，直晃脑袋。我队长，太好了！我们这队伍里头也是钱紧的要命啊！弟兄们直勒裤腰带呀！如果把这笔买卖做成了，谁不乐呀？你可告诉弟兄，一如既往要求口角严密呀！别忘了古人言，事情成功由于命，事情失败由于谢。懂得我的话吗？懂啊！祸从口出，病从口入嘛。只要大家不说，谁也不知道。对，现在把弟兄们全拉上，另外把坑抛开，每人发新枪，每人子弹50发。哎，半年没敢动用这批武器，这回使上，把坑刨开，一捆一捆金钩、嘎子郎、快枪全拿出来，把油脂去掉了，每人发了颗新枪，足够的子弹哗啦一拉的枪栓，这枪是倍儿旺，枪管瓦蓝了，那比起当初那武器强着万倍。弟兄们是兴高采烈，把枪子弹发下去。张作霖重新画了张草图，又做了一番部署，大伙心里都有底儿。开始行动，赶奔兴隆殿。说说简短，等到了兴隆殿，让青龙、浑龙扫盘子一打听，王文举押着5万两银子刚离开奉天，可能还得1天多才能到兴隆殿。哎，正好来的是时候。白天大伙都分开，晚上聚会在一起。这兴隆殿的铺子边上一条河，这河叫兴隆河，河对岸是一片大树林子，里边是烂葬岗子。张作霖就选好这地方，弟兄们在此隐蔽，又叫青龙、浑龙继续侦查。转过天来，王文举领人到了，呵，花翎、马褂、腰刀，这家身上还别着铁公鸡，威风凛凛，率着30名官兵，赶着银子车进了高升殿。兴隆、浑龙回来给张作霖送信儿，对啦，大禹上钩了，住进了高升殿。什么时候下家伙？马八子的小鬼子的战术我挺欣赏，
在高丽国没少跟他们打交道。这帮小鼻子专将就拂晓进攻，这天四亮四不亮鬼呲牙的时候，你正在熟睡的时候，他摸上来了。这一招可够厉害的，咱们也学学小鼻子。这阵甭动他，大家养精蓄锐，等到拂晓就开始进。